就不能活。这世界恋爱的人很多，每份爱情有悲哀有快乐。我从小就非常喜欢唱歌，这个应该有点不需要说明的，我每天就是唱唱唱。那这一点呢，其实是遗传到我的妈妈。我妈妈呢，其实在怀着我的时候，她是参加那个时候很红的歌唱比赛，她一直号称说那个是她那个年代的这个台湾好声音，就是五等奖比赛。那个时候呢，因为我还在她肚子里的时候，她就很跟潮流的，她戴着是那种耳罩式的耳机，她就把耳机跨在他的肚子上让我听音乐，培养我对音乐的敏锐度。所以在耳濡目染之下呢，我对表演也蛮有兴趣的，只要是有舞台的地方我都会跑到上面唱唱跳跳。好比像人家办喜宴啊，不是会有一些比较高的台子，这么小的我大概四五岁，我也没有很害怕，我就觉得我要站在台上。因为在这样子的环境下，或是有这样子的一些经验，让我意外学到很多，所以感谢妈妈给我生了一副这样的好歌喉。 My heart will love you, My heart will need you.